迎收看动森 news 的12月月报，我是主播娱乐。今天早上看到新闻说这两天温度开始骤降了，大家要记得好好保暖身体哦。这次我把南北半球的月报分开了，大家可以依照自己的所在地收看月报。这部影片是北半球的月报哦，今年最后一次的月报。提醒大家，目前的月报是每月27日会发布，帮大家整理一下下个月有什么生物的变化，还有季节活动商品的整理。如果这样的月报对你们有帮助，欢迎加入我的会员，成为小乐，一起支持鼓励我持续帮大家整理详细攻略。那我们开始今天的12月播报吧。在影片开始前，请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并开启小铃铛，这样就能接收最新影片通知咯。11月的最后提醒，10月跨到12月也是一个季节的转变，北半球准备进入到冬天。北半球的朋友可以注意到这几天会下第一次的初雪，动物们也会开始换季穿上冬日的衣服了。11月后生物将会大量离开，总共有23个物种消失。另外就是蘑菇季将在11月30日结束，还没打到 DIY 的朋友记得多注意一下气球，把握这几天的时间收集 DIY 跟蘑菇哦。另外还有树果季也将在12月10日结束，请大家多多把握。还有经过昨天的感恩节，今天开始到11月30日商店会贩售多彩多姿感恩节 DIY， 还有一些感恩节的成品。昨天没有参加到的记得去商店购买哦，可以学到全部的感恩节 DIY。 11月到12月的生物变化非常大，所以大家记得回去看11月月报核对一下图鉴名单哦。首先来关心北半球的生物变化，冷冷的冬天北半球总共只新增了9个物种。鱼类的部分有海边的海天使、鱿鱼、黄带鱼、河流的西太公鱼，还有悬崖的远东泽罗鱼。黄带鱼跟远东泽罗鱼这两只比较难钓，大家可以多留意一下。虫类的部分只有三个新的物种，分别是大蓝闪蝶、红颈凤蝶。首次在北半球登场的粪金龟，它出现的地方比较特别。12月11日开始我们可以堆雪人，岛上会出现两颗小雪球，而粪金龟就会出现在雪球附近。有时候你会看到一颗雪球自己在动，就是粪金龟正在努力的推雪球了，那我们就可以拿出捕虫网来捕捉它们。海洋生物只会新增一种，是鳌龙虾，它也是属于速度偏快偏难抓的一种海洋生物，也可以花点时间抓一下。再来为大家整理出北半球12月31日即将消失的物种。鱼类的部分只有出没在河流的白斑狗鱼，而海洋生物的部分只有三种，分别是贻贝跟角龙螺，都是泡泡少、不规则、鱼影中型、速度慢的海洋生物。另外还有伊氏龙虾，是泡泡多、不规则、鱼影大、速度快。北半球的树果季即将在12月10日结束，还没收集好 DIY 的朋友记得多打气球，还有树果可以多摇树木获得，详细的资讯可以参考9月月报。树果季结束后我们也没有闲下来，紧接着到来的是雪花季，时间是12月11日到明年的2月24日。这个期间我们可以堆雪人，岛上的四处也会飘着雪花。同时这个日期期间是北半球有可能出现极光的日子，晚上6点到凌晨4点，大家可以多抽空抬起头看看岛上有没有极光出现，一起欣赏极光吧。另外在12月15日到1月6日南北半球都有圣诞装饰的季节，有些针叶树上会出现圣诞装饰品，如果没看到的话建议多种一些针叶树哦。雪花季的日期是12月11日到2月24日冬天的 DIY 非常多，总共有23个，有一些是来自于堆雪人，一些是射气球。那这次的材料有两种，一种是大雪花，是我们堆好完美雪人堆好后在第2到4天跟它对话获得，另外一种是空中飘荡的雪花，一样使用捕虫网捕获。关于堆雪人，我之前在6月已经为南半球朋友制作了完美堆雪人的攻略，大家可以去收看这部影片参考哦。雪人必须堆出黄金比例，它才会给你 DIY， 最好的比例就是身体实，头大概是8到9的比例。堆出黄金比例的话，除了第一天能收到 DIY， 第2到4天跟雪人对话可以拿到大雪花，
拿到所有的 DIY 之后，他就是都给大雪花了。雪人给的 DIY 一共有15个，所以虽然雪花季的日期是整个冬天，其实我们最少只要花15天就可以收集到所有雪人的 DIY。 他给的 DIY 分别是家具类的冰拱门、冰床铺、冰吧台、冰柱子、冰桌、冰装置艺术、冰隔板、冰棒、冰椅子、冰树木、三层雪人，还有冰雪壁纸、冰雪地板、冰制棒跟雪人帽子。另外还有雪花 DIY， 除了雪花花圈是西施会广播会赠送，其他七样则是打气球获得，分别是雪花侧背包、滑雪场壁纸、滑雪场地板、冰山墙、溜冰地板、雪花壁纸跟这次更新出的下雪壁纸。圣诞装饰季节是12月15日到1月6日，这部分的资讯是在攻略书上有，还没有本次更新平安夜的相关资料哦。圣诞装饰的 DIY 来源是气球，材料则是来自有灯饰的针叶树，跟树果一样进行描述就有机遇获得。这次掉落的装饰品有掉落的机遇，红色跟蓝色装饰品掉落的几率是 7.5%， 黄色装饰品则是 5%。 圣诞装饰 DIY 总共有13个，分别是装饰花圈、挂饰、可爱圣诞树、大型圣诞树、桌上圣诞树、圣诞蜡烛、节日陀螺、礼物灯饰、驯鹿灯饰、树形灯饰、雪花灯饰，还有圣诞墙跟圣诞地毯。12月重要的日子，12月21日是北半球的冬至，当天的日出时间是早上6点半，日落的时间是晚上6点。12月24日是平安夜，跟感恩节一样，活动当日才能体验节日。根据官方的预告来看，活动当天我们要帮忙泥泞路派送礼物。12月31日是跨年夜，这边就先不放照片，让大家期待一下。活动当日会有跨年的布置跟摊贩，晚上11点就会开始倒数活动，直到2点才会结束。当日大家可以安排一下自己的时间，今年刚好可以宅在家跟动物居民们一起度过特别的跨年。星座的部分，12月射手座将会到12月21日，而12月22日开始则是转换成摩羯座，大家可以好好把握时间拿 DIY 跟搜集星座碎片哦。北半球12月 Nook 商店会贩售菊花、三色堇、银莲花还有玫瑰种子，灌木的部分在12月16日就会换山茶花。季节限定的商品，全球都可以在12月26日到12月31日在 Nook 购物订购到跨年的料理、气泡饮料、蛇粒葡萄、柏林果酱面包，还有跨年荞麦面。而在 Nook 商店12月1日开始就会有之前预告看到的新商品，例如儿童帐篷、袜子等等。时间到什么时候目前不知道，不过跟万圣节服饰一样，应该是期间限定，但不一定每天会上架哦。再来是北半球限定， Nook 购物在12月1日到12月31日可以订购到寒冬毛衣跟极光壁纸，而商店的部分直到2月24日可以在左下角限定区购买到焰灰蜡烛跟圆形暖炉。以上就是我们12月的月报。12月看来也是个非常忙碌但很棒的日子，北半球可以享受雪天的美丽，而南半球则是迎接热情的夏天。希望大家在2020的最后一个月可以过得开心，也期待可以跟大家一起迎接新的一年。最后，为了庆祝我的频道突破70,000订阅，我出了新的贴图啊！这次的贴图由陈敏绘制，是超可爱、超实用的贴图哦。所以想在这里办个小小的抽奖，抽奖的方式就是订阅我的频道，然后在这部影片底下留言，就可以参加抽奖。这次总共会抽出20位，可以获得我的最新贴图。再次谢谢大家今年的照顾，若这次的月报有帮助到你，欢迎帮我点个喜欢，分享给动森的朋友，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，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最新的动森攻略哦。谢谢你们的收看，我是娱乐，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